这是什么？这是爸爸，他很重很黏，但只要我乖乖的，他才要爱我。他们还来不及长大，这世界却没有他们感到安全的地方。握住每一双在黑暗中求助的手，让他们有勇气迎向未来。哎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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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数十年来，立新基金会安置家园，给女孩们一个安全的避风港，让她们能够安心长大。立新基金会邀请你和我们一起，给女孩们重新出发的力量。